来主上帝，阮的天父，你是听阮祈祷、赐阮平安的主。感谢你用疼痛甲慈爱创造世间一切美好，互阮享受到你赏赐的白白恩典。伫阮顺境的时，阮常常骄傲，袂记的是主掌管一切，请主原谅阮的罪行、自高甲骄傲。人生有真侪试探、撒旦的引诱、魔鬼的攻击，常常互软弱的阮失去方向甲快乐。请主拯救阮脱离撒旦的控制甲引诱，请主耶稣用你的宝血洗净伫阮心中所有的旧残，互阮会当得到主上帝原本要互阮的祝福甲恩典。愿主掌管阮的性命甲人生，阮将阮的家人、教会、牧师以及阮所有一切，完全交托互全能万能的主。请主保守，请主赐福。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。